fun.啊。
教国看到之后，我说老师都过过惊讶，想不到的事情。怎么说这祖宗驾驶啊，三宝的威神，真是让我们看到时候不敢相信。中国出来了，因为买唐古琴他们来。对，是啊。是吧？哎呀，那么容易的事情。所以我们就想到说，怎么样介绍？2005年，我到巴黎联合国总部去参加，官僚习气很多，跟他们打交道非常非常多。所以我们天天在想，没想到他来找我，他来找我，我就怀疑，因为我们在澳洲是一个很小的净宗学院，非常小的一个小单位，世界上第一流的大学，当年我不用这个名字，都是找到我，所以我就派三个人到巴黎去调查一下，真的是假的，这个去调查了是有这么回事情，他不是找我，去找个太太。他的题目是纪念释迦牟尼佛2550周年。这个会议的主题是佛教徒对世界的贡献。那找到泰国那就正确。泰国是全世界以佛教为国教的国家。那泰国大使找到。这个我就相信了，因为我第一次参加联合国的会议是在曼谷大学，在那里住了一个星期，我跟他们的副总理，当时是他们3年主持人，就长了一下，跟他认识。一个星期当中，他请我吃两次饭，在他家里，所以我们就结下了交情。就泰国大使找我说，是你们找我，我就一口答应。这次找我，找我做主办单位，那我们就可以发挥了。我就把我们汤池小镇的全跑，在联合国做详细报告。主角呢，就是蔡老师。我们原先要求的是做8个小时介绍。这个密码，联合国任何人在联合国做报告，
最长的不超过两小时。那我们这太重要了，主题就是这个。最后谈判的人特别通融，跟我们是。蔡老师讲四个小时，那我们讲两个小时，大概加起来有八个小时。不分开几个人讲的时候，还有苏延东代表当地政府，代表当地政府的时候，这个会开完成。第一个就是把我们的传统文化长期下展示的传统。第二桩事情就是宗教是很关键的，我把新加坡九个宗教都搞清楚，在联合国大会上做世界和平祈祷，这样在联合国产生很大的作用。因为联合国从来不敢碰宗教，因为宗教在一起一定是超凡的。没想到九个宗教在一起同一宣言，三千个会议开完之后，秘书长告诉太古大师，他说我们这一次的活动是联合国六十多年来秩序好、内容好，设计这么好。他告诉大师，在大师传表信息给净空法师，以后要利用联合国的场所，联合国完全支持。这个活动完了之后，驻联合国192个国家的代表都希望到康桥去看，产生这样的效果，就是这样。那明年我们想在纽约联合国办个会，会比巴黎更出色。这个秘书长不可能，因为他知道我们在巴黎做得很成功，就非常欢迎。澳洲政府就是说，这个联合国它有一个组织，就是世界宗教和平组织，这个组织它就是。所以现在这个国贸委刚到纽约去了，就谈这个具体落实的事情。所以我们很希望台湾能够找一下这个事。试验成功之后，就可以赶上明年五月呢，把成果把咱们去做报告，很有意思。只有这个方法，才真正能够化解冲突，帮助全世界社会安定，是否好？所以这是很值得做，也是我们应该。好运线来了，好吗？好运线来了，是啊，的确的。是吧？是，爸爸是不是什么我是九号，我会穿。下个月要到澳洲去，跟这个总理约定，我们谈一个养老育幼的问题。我是希望澳洲政府能够开放给老人去养老，小朋友去读书。有啊，我儿子报名了。对，去哪里养老？对，现在太多人在一岁子，是孙子。对吧？因为养老跟育幼都需要一个安定的小孩，在澳洲很明显，澳洲是很明显。他们也是选举的制度，一般选一个市长，
大概用2万块钱够了。2万块就够了，就够了。台湾哪行啊？这是好几个亿，就是台澳洲是澳洲的领土，做不起什么。因为澳洲的市长是真正为人民服务，这一点很难。啊，澳洲的税很重，但是呢，公共设施做得非常好。税啊，高速公路可以说是世界第一，品质就高。啊，所以他真正是在，钱都用在社会建设。澳洲养老制度也是世界第一。这个硬体设施，不是没话说，这是真是很富裕，精神层面就差不多。所以我们希望是把老人公寓都变成老人大学，变成老人公寓。你那个院长要不要选？养老院那个院长要不要选？竞选要不要？进去，我要先报名一个。行行行，那我们就欢迎你了，是不是？不必竞选，欢迎你来。宝英不要跟我抢，协助你。哎，先生，我说，你要见到我都讲林院长你好，不用选，不用选。不错。协助你，昨天的时候我，前天在这个。嘉义是遇到张教授，张老师，真大的人，这也都是老朋友。昨天遇到郑世明，我说我想办实验学校，我说我考虑你，你们不要。教授。他们有教学经验，也有行政的能力。老师，中国也不是教弟子规的这种老师，优秀的，只要他们愿意去，啊，澳洲都可以。师傅，桃源县哪里？重要的，好啊！我们要赶快请求他们，我们请求，不是帮我们帮忙推广，对吧？台湾要赶快来做，我们现在台湾最近的人，我们如果真的做的时候，我们就把蔡女士真的很闷嘞，找回来，台湾真的很闷，你不要你都是在外面推广，到台湾来推广，对吧？老和尚就可以常常回来看，就常常可以看到你。是不是还有时间可以回到桃园吗？这一次没说，不过下次可以。这是这几天的时间都太难了。桃园应该有很好的基础条件嘛，啊、哦，现在我想非常支持找一个小镇做生意，小镇太慢了。整个台那个桃园县县长下令，教育局局长地方太大了，这个效果很难说得到。因为这个是这个不是背书，不是念书，不是讲，不是台湾来不及啊，台湾现在需要真的落实，要赶快。像《弟子规》《感应篇》《十三义》，如果三个根在这边落实，那比大陆就强多了。大陆现在只同意一个字，他说感应篇跟十三月道经是宗教，宗教不许合，只有在宗教寺院里面，寺院之外不可以去买，是修这么大的体系。我们做一个弟子不是做什么，这个地方做三个，那肯定是强迫的。就这个地方可以先吃就好。我们南投县随后就来，我要加油，不要
让我们来佛前路见超车，对吧？是、啊。师傅在就有事情，什么神奇？他会常常回来，对吧，师傅？弟子规，你要来赶快来推动啊！不回来不行，力量好大啊！安得丢吗？丢。敬中的多高兴啊！这个马运杰说才不是在闹场，谢谢你，那就不算出去，那就把我这个过程谈给他，他也很在意。我那时候告诉他，如果有一天你能够真正希望这个一根粮食，啊，怎么粮食放大陆？是新的，台湾是5000年的老中华，对嘛？传统文化就这样，东在这个啊，所以台湾可不必搞命，对吧？啊，全世界要来看中国5000年的这个传统文化和睦相处，都到台湾，有啊，一下就成功。很多东西的确都还在啊。哎呀，对啊，谈得成功。不讲别的，文字。文字对，我说是繁体字，哎，不可以叫繁体字，啊，正体字，正体字，对不起，我被共匪教育了。不是，我们现在要叫他正体字，正体字，正楷嘛。上面的万恶的共匪中国从来不出麻烦，是不是？没有繁体字，有简体，我是会员有简体，但是正体。拜托了，所以这个将来台湾做好之后，那是很认真，非常非常大的，非常认真。今天他会坐在这里，就表示他有诚心而来，对吧？老师啊，好，我把你心里话讲出来了，有希望，桃源县来了。台湾啊，这么一个示范赛，全省能做到，那就是中国的一个典范，全世界的典范。我是想让陆克文在澳洲做示范部，把古圣先生的东西在澳洲展开。其实那个点也非常重要啊，他有意思。我说做成功之后，明年在联合国宣布，澳洲永久中立，台湾不介于任何这个军事冲突。永久中立，好，从澳洲就不要军费，不要搞革命，有检查维修这些就可以了，是永久中立。他好远，别人不太会打扰他。啊，对，是啊，他没有跟人家什么冤仇的。对，利益冲突。这个是很好的一个地区，很长时间了。正统的中国对新中国的这个观念让我很感动，真的啊，我们一定要去，对吧？不可以家和万事兴，这个是非常非常，每个人的心都不一样，不可以，这都是叫好的一种出息，谢谢正念。好，谢谢大家哈。Thank you.
上周一下午的应该是有上的。那我们现在这个时代是佛法是走下的，颠倒还在顶峰，我们不必避讳。佛教为什么没落？是我把它没落了。为什么呢？我不吃青菜。啊，只要回头，就有救。啊，我们明白，我们做错了，现在重新得起。Amen.
的。他是我们家的苦主，正在收拾。是我们华上的后制组，主要是在制作的华严经全部发挥啊，还有一些早期的开始。对啊，你看一下，那就是在这边制作。说这个很清楚啊，是这个是 HD 的画质。对，这个很清楚啊，那。这个画质就是说是最高的，嗯，就是我们这个全球最高的品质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对对对。那一般我们家庭里面的电视看不到这个画质，因为还不普遍啊，是是是。那我们就是把它算成一般电视可以看的画质，才可以普遍的流通。但是我们对，不错不错。我们就是以保存就是这样子的画质在保存。哦，好，好，对不起，好。那这边就是你的过载的机器。啊，是的，对。他，包括老师在那边专门在录台语，帮他配合去做一种双语的，国台语双语的。然后这边是我们的肌肉边边料理哦，所以把所有的对，所以全部都把它数一块，嗯，所以一共全世界的电视台，它如果需要档案，我们就是从这个地方把档案资料调出来，他们就可以播放。比如说台中市政府的功能要替普通的播放档，那我们就是提供给他，他在他们的台中市政府这个频道播出。
好，老师代表后世子齐景辉跟您合照。可以可以，面的旁边 ，OK， 好了，好，一二三，来快哦。好，一二三，啊，后面阿凯过来一点，一二三，对，好。中间的你高一点，嗯，对啊，一二三来啊，好，可以啊，谢谢。你们什么人收钱呢、啊？做华严后记。好，我们就在这里做仪式，好不好？这里有佛像。怎么做？还是用这个佛像，还是用这个佛像？师父决定的，可以。啊。师父说了就算。对。先拜师哦，先拜佛，对，这个先放着，更好，问讯啊，对，你们拜三拜，拜。三拜。好，长跪，长跪，跪，跪啊！跪下来啊！跪下来，好，啊，对，好，跪下来，我们念誓词，这是你的，跟着我念，跟着你念，好，跟着我念，念一句，跟着念一句，好，念完之后是就地一拜，不起来，好，就地一拜啊，我们要念三遍啊，跟着我念啊，阿舍离存念。阿舍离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，时从今日，乃至命存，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皈依佛陀，两足中尊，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皈依僧伽。注重中尊，注重中尊，就地一拜，好，拜一拜，拜下去，起，好，好，不起来啊，再念第二遍啊，念第二遍，阿舍离存念，阿舍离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，时从今日，乃至命存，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。皈依佛陀，两足中尊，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皈依僧伽，注重中尊，注重中尊，就地一拜，第三遍啊，阿舍离存念，阿舍离存念，我弟子妙音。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，时从今日，乃至命存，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皈依佛陀，两足中尊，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皈依僧伽，注重中尊，注重中尊，一拜。起，起来哈，起来，小乖起来，啊，在归正收起来，归正收起来，收起来，收起来，先放在桌上，可以，放桌上哈，好，再礼佛三拜就圆满了，啊，这样就好了，对对对，好，行，一拜，起。再拜，起，
三拜，起，起，一问讯，上回一问讯，好，再向老师一问讯啊，问讯。可以说一问讯就好了。啊，我们下引礼师一问讯啊。小关系的。哎，对对对。那就请他们进来吗？念珠。你喜欢。我这一问呢，没有一个人说话，啊，都答不上来。我说：“难道唐阿弥说错了吗？”啊，也没有人回答。最后我就告诉他：“我说唐阿弥说的没错，你们解读错了，你们没有真正体会到他的意思。讲儒释道，那四书五经十三经呢，就好像是花果，你们没有看到根。”那你们只看到这，那看到这是那花瓶里面插的吗？死东西吗？哎，那你要想它根在哪里？啊，我现在讲花果没用处，我们要找根，从根上下手，你再栽培它是活的，那个管用啊。那根在哪里呢？根你们都瞧不起，儒的根是《弟子规》，道的根是《感应篇》。佛的根是十三业，大家都疏忽掉了。你这几个人讲十三业，学十三业的，啊，所以现在全世界在家学佛的十三业做不到，出家学佛的沙弥律做不到，全是假的，啊，所以一定从根扎起，要扎根教育啊，啊，所以他们三个教授来问我，我就告诉他，我这儒释道的三个根，根是活的。如果把根疏忽的，你们搞那些，那都是在花瓶上做功夫。这样他们才明白了。嗯，是的。哎，最后我给举个比喻，我说你别看这个是这个是《弟子规》，啊，1080个字，啊，薄薄的就几张纸。我说它的分量要在天平上等一等呐，它的分量跟《四库全书》一样重，这把他们都吓呆了。是。为什么呢？我说四库全书啊，这个四书五经十三经，你们学了做不到，等于零。这个东西能做到了，社会能和谐，能安定。啊，我说古圣先贤他们的成就是有根的，你们今天搞一辈子，你做不到孔子，你做不到孟子，什么原因呢？你根丢掉了。你没有从根上做起，对，你从根上做起，你学儒，你能够达到孔孟的境界；你学佛，能够达到释迦牟尼佛的境界。所以要从根做起啊，千万不能够疏忽了根呐、啊。哎，那么这个我到英国看一下，这几个学校也都疏忽了根啊，所以我跟他们上了一堂课。我就提出来，我说你们现在研究汉学，啊，研究儒学、佛学、道学，啊，都不错啊。这些外国人普通话讲得很好，哎、啊，能够看中国的古文，这不能不佩服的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我说你们可以拿到中国传统这些典籍啊去写论文，啊，你们可以拿到博士学位。将来可以要做一个，汉学系的名教授。我说，可是你们决定不能像我这么快乐，啊，这样幸福。我说你们做不到，你们的一生依旧生活在烦恼跟痛苦的世界。他们听了都笑起来了。最后说什么原因呢？我说我跟你们学的恰恰相反，你看。你们学儒学，我学儒；你们学道学，我学道。
你们搞佛学，我学佛，两个字一颠倒，颠倒就不一样了。不一样。哎，那学儒，那你就像孔子，像孟子啊，你得学得像啊。那孔颜之乐，你才能得到啊。啊，你学道的人，你得要学庄子、老子；你学佛，要学释迦牟尼佛。啊，所以是你们搞佛学、道学，这把它当作一种学问来研究，对于自己思想生活完全不相干，这不管用，这个解决不了问题。那么现在我在这个世界上，全都是搞学术的，啊，所以这个联合国的会是年年开，开了不管用。那原因就是大家把根锁掉了，没根。以前发生在杭州南乐的一个教育基金会啊，我去过两次，但是一找发生不在，他说在新加坡，有时候在澳洲，对，不错，很少回来。我离开十年了。是的。我这次回来就看一看，这个小房子保存的还不错，哦，里面打扫的很干净，哦，对，所以下一次我来的时候我还回去住，住到那边去。在杭州南乐嘛，哈。对对对，我住在八楼。八楼对对，我找这个小房子。没在回。新加坡了，大体上在南亚比较多了，就是新加坡、澳洲那边话。现在在澳洲是在澳洲，在澳洲。是的。嗯。最近一年呢，我在住，最近一年是在香港住的。在香港都是的，对。他不在香港，介绍一下，这是给天南先生，是就朱校长，现在在智任校长。上次请教几位，这叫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学校在什么地方？我们学校在南京西路。哦，就在台北。对，我是从看到你这个《弟子规》这个文化中心以后，好，我就在台湾找，结果在桃园找到。哦，就你们这边在桃园那个，张迅法师。庄训也是这个道场的，哎，他大的一位老师啊，但我需要去教那两天。哦，好好好，是对我的老师讲。哦，对老师讲，对，没错，好好，太重要了。对对对，我说这个《弟子规》太重要了。啊，是的，我就是这拷贝了你们很多那个这个光碟。啊，是的。现在我需要的是。这些光碟到这个地方来都可以拿到。嗯，是，我们自己考。不，我们这里考的不也品质好？是。对对，我这品质好。因为我们自己本身有那个有这个资料处理科了啊。对对对，我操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全国现在。由此我就体会了，我体会说，哦，业障还是要靠自己消，该承担还是去承担。但是呢，那个妄念很多，妄念靠自己的能力没有办法断妄念，唯有求生西方净土，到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加持，这个妄念才可以断。这样的见解是不是正确？正确。所以我在这个当中，我一直啊，一直是专心念。是，哇！你觉得很少。对，那在这个当中，因为我昏沉的很厉害，每一天都有昏沉哦。有一次昏沉到根本没有办法念哦，这个嘴都动都不想动了。那时候整个全身啊，就几乎要倒下去了。但是我还是坚持下去。那坚持下去，结果呢？哎，上面有东西。好像是佛菩萨加持了，但有一次很奇怪，有一次就是好像很重的东西从上面压下来，差不多100斤重，但是底下有一个100斤重这样力量顶上去，那种应对我自己也不晓得到底是什么，所以这个还请师父开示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一种情况？这个都不要去想，都不要去想它。好，刚才说有下面，这是希望上面压下来。是业障，是下面顶上的是佛菩萨。好，那我了解了。杨大爷，杨大爷，杨大爷，不是，啊，不是，来，一起，不是亲戚也是，来，一起，对对。
两根，行行行，不要紧。好，好，来，一二三，再次啊，一二三，全部下下的。再一次，没关系，一二三。这边就是地方。
过去，拿过去，拿过去，拿过去，过油带百步鱼啊。